假日里，位于云南香格里拉的五底湖，以其绝美的景色和绝佳的户外徒步体验，吸引了众多游客纷至沓来。五底湖处在三江并流横断山脉的深处，隐于雪山密林之中。碧绿的五底湖倒映着蓝天白云和叠嶂山峦，游客们漫步在湖畔驻足欣赏、拍照留念，沉醉在如梦如幻的美景之中。众多徒步爱好者们纷纷踏上徒步线路，与大自然亲密接触，尽情享受徒步的乐趣。这边有很多小动物啊，然后还有一些牛啊，就感觉和这种动物走得很近，然后就感觉贴近自然，包括这些树啊，都感觉特别的让人有亲切感。这边的风景也喜欢，然后徒步这个活动也很喜欢，下次有机会还会再来的。